你要什么衣服啊？这都没有你的衣服了。有，我一件那个蓝颜色的抹胸一样的一个礼服的裙子。哎呀呀，在那儿呢，在那犄角旮旯呢，还穿那个衣服？哎呦，那都折坏了。这衣服还能穿吗？你要这衣服干嘛呀？李若秋请吃饭，我穿漂亮点。李若秋请你吃饭，你们还有来往啊？嗯啊，请你一个人吃饭啊？ 还有余味呢，余味也去啊？嗯，真搞不懂你们这些年轻人，你干嘛呀？你想穿这个衣服去啊？啊，这衣服多漂亮啊！啊，会露出来的地方都没露出来，挺好，多漂亮。你知道你穿这个像什么吗？像什么呀？夜总会的小姐。哎，怎么说的呢，妈？你干嘛穿这个呀？你要去招那个谁呀？那个李若秋啊？嗯。 我就是要穿的漂漂亮亮的，我穿的越漂亮，他心里越难受，他就越吃醋，他就越后悔当初把我给甩了。我的目的就达到了。别自作聪明了，你自己想的那是。那余味呢？你就不想想人余味怎么想？你美丽善良的女婿死乞白赖要去的，拦都拦不住。余味脑子出毛病了那是。我跟你说，没有哪个男人。 愿意让自己的老婆去跟他初恋的情人去吃饭的，你自己想想，要是余味让你去和他的初恋女友吃饭，你怎么想啊？他们要真请我，我就去，有什么了不起的，就吃个饭嘛。再说那都是过去的事儿。我正好吃饭的时候还可以请教一下余味以前喜欢干什么呀，有什么特长啊？我不知道的呀，这不挺好吗？一举两得。才不信呢，你不吃醋啊？ 那个，对不起啊，小姐。 我们现在已经下班了，您要是拍照片啊，就是明天早上9点半以后，就您再到这儿来，好吧？对不起啊。不是，哎，不是，这你这衣服哪来的？这身衣服，好看吗？好看哪来的呀？不告诉你。 那你怎么到我这儿来的呀？挤公共汽车来的，还怎么来啊？就露成这样，就挤公共汽车来了就。是啊，可多人了，都急死我了。哈哈哈哈哈哈！不是，妈，毛豆子，你严肃点，我就问你，你到底什么意思啊？你穿成这样，对吧？晚上跟我一块赴李若秋的宴，你什么意思？ 你是不是要准备当我面你勾引李若秋啊？怎么说话的呀？那我穿的漂亮就是勾引他呀？不是，是你觉得我们一块吃饭，当着你的面，我需要勾引他吗？不是，那你露成这样是什么意思？我告诉你，我越穿的漂亮，你越有面，明白吗？难道你希望我跟你跟他去吃饭的时候穿的破破烂烂，让他觉得我跟你过得非常寒碜，非常落魄吗？啊，我越穿的漂亮，越高贵越性感，他就会越妒忌。 是不是这个道理？是，想明白了。对，是。那走吧。但不是，等会儿，就我觉得就是整体上啊，整体上很好，就是略微缺点东西，你等一下别动了。这什么呀？哎呀，我这小礼服这个太……不是，不是，你不能，你能有明白吗？你穿这身衣服呢，就是气质呢，就余味太过分了。 你把这穿上，你穿上之后我就本来你就很有气质，都好听话。我跟你说，你穿上之后就更高贵了，你知道吗？更贵，这跟小倩没关系，气质更高贵。我跟你说更性感，什么是现在是09年，就是最流行啊，就是隐藏的这种性感美，隐藏的这种高贵气质，你必须得信一个著名摄影师的话，你知道不懂？我绝对不能骗你，你穿这身从头到尾就是 beautiful。 Very beautiful，我真的，我喜欢你，听话啊，晚上给我面啊，给足了啊。
么地儿？小点声。是吃饭的地儿。人来了，一会儿我说什么你就跟着啊，别感觉像是没见过世面，听见没有？你好，二位是于卫先生和毛豆豆小姐吗？是于先生和于太太。哦，对不起，李总在里边等二位呢，请吧。这就是我的一个私人会所，平常宴请个客人方便。知道，都知道。一般搞腐败啊，都在这种地方，僻静没人知道，安全。也不能这么说吧，这种会所现在很普遍啊。怎么着，你们第一次来？不是，也不是。第一次到这种地方来，我是第一次。好，你们先下去吧。今天啊。我也不知道请你们吃点什么，现在不是崇尚健康，所以我决定啊，咱们今天吃素，你们尝尝。行，好，你们家豆豆啊就爱健康，吃什么都行啊，好养活。来，于卫，咱喝点酒吧。可以啊。你开车了没有？开了。那这么着，我让司机待会儿送你回去。啊，那倒不用。我估计你这司机吧，还真不会开我那车，带挎斗的摩托，啊，没关系。酒呢？你要想怎么喝，咱就怎么喝。但是我喝多了，豆豆开回去。哟，我还真不知道，豆豆现在还能开跨斗摩托呢。也不是，我反正能给他鼓的回去吧。我那天还跟豆豆说呢，实在不行我送他辆汽车。哎，那我不说我不要了吗？后来我一琢磨，这事儿应该你做呀，她是你媳妇儿啊。嗯，不错，买车这事儿啊，倒还真是我的事儿。但李若秋，我要是你啊，我要是知道豆豆结婚了，我就不提买车的事儿。提买车的事儿，这就不懂事儿啊，挑拨关系呀。我认为你不是那种人，对吧？这样，咱不提车的事儿了，咱喝酒。好啊，这可是好酒，1982年的波尔多红酒，听说那年的阳光特别好，要不要来点？没喝过，尝尝。豆豆来。啊，我不了。哎，我不喝。好了好了。少倒点。那好，我就先干为敬了。我也在先干为敬。不要改白的吧，干嘛呀你？可以。不是，刘生，不要了。尝白的。改大杯喝吧，喝着痛快。好啊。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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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第二杯，
祝你们新婚快乐，永远快乐。别喝了，好了，别喝了。好了，不许再喝了。这第三杯酒，我祝你们俩幸福。再补上一句，祝我们俩早得贵子。玉伟，咱酒也喝了。我说句话，你别不爱听。说说说，想说什么就说什么。你说豆豆和你在一起，他幸福吗？这豆豆，你跟我在一块幸福吗？幸福。我觉得我跟你在一块也幸福。咱都别撑着。不撑，这喝这份儿撑。咱说实话。说实话，玉伟，我去过你家里，我也知道你开什么车，我敢断定，你们经济不宽裕。人呢，可以先苦后甜，不可以先甜后苦。你问问豆豆，豆豆跟我在一起的时候，我可以让他24小时有保姆。在任何时间、任何地点，想去任何地方，我都可以让他坐头等舱过去。那年他病了，跟我说要吃海南的芒果，我二话没说，我坐飞机去海南，我买了芒果，我回来，我递给他。我可以为豆豆的一句话做任何事情，这个。就是我以前给豆豆的生活，这个，也就是我要你明白的，什么叫先甜后苦。明白，全明白。哎，李若秋，我觉得今天咱俩这酒没白喝，就冲这么喝酒，你也是一个实在人，你也别在天上飘了。你也落落地啊，我呢也落落地。咱俩今天干脆有什么话也都说痛快了。当着豆豆的面儿，我也告诉你，我们俩的这个先苦后甜，我余味真跟你比不了。这大会所都是你的，我余味这辈子干到死，我比不上你。但是李若秋，你刚才跟豆豆说什么？24小时请保姆。我跟豆豆我们俩人商量过这事，一致的意见是，这么年轻都能干。我们两个人充分享受我们的生活乐趣，每天豆豆。上班我也上班，中午他忙他的，我忙我的，晚上我去接他，我们俩一块儿回家，去菜市场买菜。豆豆回家呢，把菜洗好了，切好了，佐料打兑好了，完了我炒了，炒完这个菜，然后我们俩石头剪刀布，谁输了谁刷碗。虽然说经常我赢，但是碗都是我刷的，但是我心甘情愿。还有你说的那个芒果，这点我特佩服你。如果就冲这一点，你李若秋这辈子都招姑娘喜欢。为什么？你能买一芒果直跑海南去，但是我余味跟你不一样。豆豆病了，我会一直在床头陪着他。什么时候他病好了，我直接带着他坐着飞机到海南去吃芒果。还有你刚才说什么？买车是吧？我是应该给豆豆买车，但是我们两个人的生活乐趣是什么呢？是我们通过自己的努力共同买辆车。
我们这个月在一块存钱，能够买一个车轮子。下个月再存钱就买了方向盘，再下个月我们就买了后备箱，再下个月我们就买了一辆车了。也可能车的钱不贵，很便宜，只是一辆 QQ。这个车就全当练手了，练会了之后，随着以后越来越好，我们会买更好的车。这就是我们俩人的快乐。而李若秋会送什么呢？好车，而且还是跑车，大房子，大别墅。你追求女孩子的方式无非就是啊，玫瑰、巧克力。你跟豆豆交往这么多年，你到今天还不了解她，因为有一点我比你强啊，我会擦油烟机，擦得好极了。你会吗？你能够给她的，我照样可以给，只不过我现在没有这个机会。我能够给豆豆的，你这辈子都给不了，你信吗？咱们喝酒吧，白的。北京的金山让光芒照四方，毛主席是我亲爱的党。英国诗人兰德75岁时写过一首诗：我和谁都不争，和谁争我都不写。我爱大自然，其次就是艺术。为什么不回我呢？知道吗？你知道这首诗谁翻译的最好吗？是杨绛。如果你再不理我，我就跟你说，我和你都不争，和谁争我都不写。你嫌我，我知道的。你嫌我。我被你打败了，杨一凡，你给我回复啊！儿子，
杨叔快不行了。谁说的？瞎说！妈，您别多想，没有事儿。妈，别想，这慢慢就好的，真的。还懵呢。哥，医生把什么都告诉妈了。你说你告诉一凡了，一凡现在部队正集训，他也回不来，知道了跟着也担心。一直喊着，哥，你怎么知道一凡在集训呢？你们一直有联系啊？有啊有啊，打电话呀。你怎么不跟我联系啊？要我告诉你啊，一凡他爸现在正病着呢，你能不跟着作吗？呀，我没有作，哥，你老找茬。跟你联系跟我联系，那不都一样吗？不一样。这行。我知道你怕我担心，你瞒着我，你想这事儿瞒得住吗？你怎么那么傻呀？反正您别太着急，别太上火就行。大夫都说了，说是住院也没辙，说到顶了，就差数着日子等着了。妈，我跟你说，您放心，我请护工了。然后呢，我豆豆、于豪，我们仨轮流照顾杨叔叔。这时候，您身体上别再出点什么事儿就行，好不好，妈？不是，你说我这命怎么那么苦？于洪水哪德行？杨叔叔，你说好好好好的，你说他要不行了，什么事儿这是？我跟你说，于伟，以后你得管我。管，妈您放心。我管您一辈子。大夫，我这恐怕不是一般的病吧？放心吧，好好养着，没事。要是真的没事儿。待在这儿干什么呀？而且左一个检查，右一个检查，这进了医院不都要进行常规检查吗？你不用担心。是啊，你儿子和女儿还那么孝顺，三个人守夜呢。本来我们想赶他们了，留一个陪护就可以了，可是我们都不忍心了。您就不用胡思乱想了，安心养病吧。有什么事叫我。护士啊，妈，请你帮我找个笔和纸什么的，还有两个信封好吗？我写点东西啊。好吧。谢谢。你男人。还跟你见面去呢，你们俩快团聚了，剩我一个人，于洪水跟那个妖精他们俩好着呢。
老杨，感觉怎么样啊？哦，还好吧。护士同志啊，麻烦你帮我把这封信寄一下吧。好啊。啊，千万别跟我其他的孩子说啊。为什么呀？你不了解具体情况，不好意思，帮我记一下吧。好的，谢谢。嗯。病人现在出院也可以，其实对他来说现在就是在熬时间，治疗对他已经没有什么意义。那就是说，出院了，精神上就会好一点，不会说精神上垮了，是吧？也对，我们的护士小姐整天就被他问，如果他出院的话，家里有人照顾就可以。悠悠，我们都可以照顾他。现在对于病人来说，精神疗法是最重要的。嗯，那个，那就那个，就安排出院了，啊，好吧。好，办出院了。你想我说什么来着？没事儿吧？没事儿，姚叔叔。要是都出院了，姚叔叔，您大夫都说了吗？就回家静养一段日子，咱们定期再去检查检查就行。就是，主要要休息。嗯，你们还都围着我，围着我干什么呀？你瞧，你瞧，你瞧，陪您当大夫。要是没人理你吧，你就该说怎么都不管我呀？你看围着你还不好吗？没事啊，西梅，你这，啊，你们都忙去吧啊。嗯，没事。行了，发话了，你们都忙去吧啊，没事了。嗯，好的。杨树也真是，捧着他前老婆照片在那儿发呆。所以说，做人一定得先走，先走人才怀念你呢。这好，我这累死累活的白搭没用，你还得给那杨一凡担着，凭什么呀？我这是。妈，你别叨叨了，你回头是杨叔叔听见这话呢，不合适，不好。他听得见吗？他。妈，其实，多为杨叔叔想想，他现在才是最难受的，是不是？本身身体有病。完了吧，还不知道到底怎么回事，还得猜着。杨一凡又不在身边，是吧？你倒挺会为别人想。我看这事儿应该告诉杨一凡。哦，这凭什么他自己的亲生儿子都不去管他？咱们这几个不是亲生的还要照顾他呀？先别告诉杨一凡了。这于好，我就发现吧，你现在怎么说话怎么越来越难听了？怎么难听了？哦，咱们怎么就不应该照顾啊？杨树是吧？是咱妈老公，对不对？那咱就是一家人呢，一家人照顾一家人，这哎，他拿咱当一家人了吗？行了，你们声更大。不是，于好，你怎么了？原来跟杨一凡不是挺好的吗？我就是生气，怎么着也应该往家打一电话。对，你生气的吧？好了，妈妈，你喝点水吧。哎呀，神经病，我不喝。背着了，什么没事？这是你姑父给你拿着。哟，毛峰电话，喂，接着了，刚接着，在边上呢。慢点，上外边吃啊，别了，回家吃吧。什么呀？你请客也是钱呐？出去吃。行，出去吃。好，就这么着。哦，出去吃去了。
爸爸，这是叔叔爸爸。欢迎光临。叔叔，我妈妈什么时候回来？嗯，妈妈已经给我打电话了，说很快就要回来看你。真的？真的。没骗我。骗你个小狗。才没那么好呢，你怎么就跟小蛐蛐？谁叫你？姑姑，我要上厕所。走走走，洗手去。你点菜啊。怎么着？怎么想着在这儿吃饭？最近又跟哪姑娘勾到一块儿去了？我有恋爱了，这次是真的，我是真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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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动了真格了。你想了吧，你哪回你不动真格的？问题是我要娶她，这次。娶谁？娶了再离，跟秦素素似的。毛峰，我跟你说啊，快三十的人了，你成熟点儿。我再告诉你一个消息。什么消息？我有了。你有什么？不，我有孩子了，是我自己的，这次第一次。她怀孕了，我第一次人生当中。有了自己的孩子，你跟人家女的瞎勾搭，人家怀上了。什么叫瞎勾搭？你看看你结婚跟我姐到现在，你有消息吗？你看我姐那肚子一点波澜起伏都没有，你行不行啊？到底？你看看我，不是毛峰，你怎么能这么不小心呢？那女孩你了解吗？家里干嘛的？现在干什么工作？她这故意怀孩子，是不是要为了去讹你？是不是？你俗不俗啊？你俗不俗？不是你俗不俗？你把人家怀了我的孩子，然后我去，不是这个我得对人家负责任，你懂吗？责任，生女都成熟饭了，所以我才要负责任啊。而且医生跟我们说，头胎最好要，要不然不好。那女的干嘛？叫什么？我见过没有？哎，你还真见过。谁呀？别说了，什么旭旭啊？这没法聊，少儿不宜。没事没事。什么少儿不宜啊？姑姑，少儿不宜就是大人搞对象。哎，我不用看我，看他。你想作死啊？又。姐，我下午带回家，然后你见一面。什么带回家见一面？你想干嘛呀你？你想干嘛？就是动了真格的了。是，不是？哎，这个事儿不能我们多说了吧？多说了就不好了，就黄了，没准就。所以我们见了面就知道了。不是毛峰，就咱俩这么说啊，你要带回家，你自己想好了。你可要想清楚了。我开车开过来了啊，我开过来了啊，开进房里喽。哎，嗯，那咱去写作业去吧，几点了？不让我再玩一会儿吗？行了，写了，写作业去，快点去吧啊，快去。慢慢的啊，背直起来写作业的时候啊，悠悠。听话啊！这悠悠真是挺听话。嗯，还是孩子好，无忧无虑。刚才秦素素来电话了。啊？怎么说？也没说什么，问悠悠。哎呦，他每次来电话也不说实话，真不知道他到底在那儿什么情况。我估计啊，悠悠一时半会儿还真见不着他妈。全都怪你弟弟，你看他多添乱呢。我跟你说一事儿啊，你也别着急。我听余卫说的，说毛峰可能又看上一个姑娘，特别喜欢。不理他，他就三分钟热乎劲儿。你说为什么每家都有一个害群之马呀？哎呀，他，你也别这么着急。其实他还是。比较懂事儿的，还挺孝顺的，无非就是在这个女孩子的问题上老是看走眼，是不是？我觉得挺奇怪，你说咱们家这毛峰随谁呢？我没说你们俩，我是那个
那天毛峰跟我说的。他 说什么呀？他随谁呀？别胡说八道啊！那是说明老爷真有这么回事啊？是不是老爷跟姥姥？别瞎说！你说什么呢你？我打你啊！啊，真有啊！那你随谁呀？我肯定随我爸这波。瞎说！你随我，你是我闺女。那毛峰就是隔代传。我就打你！不许胡说八道。爸，就是您心脏没什么事儿吧？没事儿，没事儿。你还挺关心我们。是，那个我妈心脏也没毛病。啊，没毛病，我们都挺好的。啊，就是万一就是有点什么刺激，也就能承受，是吧？啊，咱不找刺激。行，是，这我就放心了。哎，来了来了。哎，妈！哎，妈！哎，爸！啊，那个叔叔阿姨好，那个我是潘凤凰。凤凰怎么是你啊？哎，啊，对了，那个美丽，美丽，对，叔阿姨，那个这是我妹妹，她不太好意思。欢迎一下姐夫。啊，我欢迎，欢迎。哦，那进来坐吧。叔阿姨，这给您带来。哎，来，行。你看你还带东西，这么客气。坐哪儿的？坐这儿。坐下。坐下。啊，这叔阿姨，你看。干嘛？坐下。我给你搀着吧。妈。坐下。坐吧，坐吧。啊，你听妈的了，坐。我来给你们介绍一下，这是姐姐潘凤凰。啊，叔阿姨好。这是妹妹潘美丽。对。我跟妹妹好了。所以我带她们姐妹来让你们见一下。啊，对，叔叔阿姨，这毛峰跟俺妹子好了，这毛峰就主动邀请我们来你们家看看，这美丽就不好意思。我说这有啥不好意思的？这俩人都没结婚，那正儿八经处对象，你看这给人当媳妇儿多光荣，我就赶紧给带来了。不是，你等会儿吧，你刚刚说什么？给人当媳妇儿？这。谁给谁当媳妇儿啊？你说过吗？要娶人家？没有，妈，我带她们姐妹来让你们见一下，就是顺便定一定我们的终身大事。这个毛峰啊，之前跟我说了他跟美丽的事儿，这事儿啊，他俩不算私定终身，这事儿我同意了。是那个说你介绍对象给美丽，可是你也不能让她跟毛峰好吧？你别激动了，什么怎么这不明摆着吗？他们俩好了是余卫给介绍的。余卫？对呀。余卫怎么介绍的呀？他不去那照相吗？啊，不是，怎么没人告诉我呢？他们不告诉你，那我能直接告诉你吗？可是不是那毛峰，他跟美丽他不合适，你知道吗？那怎么不合适了？不是毛峰他，你不了解他啊，毛峰，他这小孩他配不上美丽，我就跟你说实话吧啊。哎，豆豆，行，我是听出来了，实际上你就觉得我们美丽配不上毛峰。哎呀，不是，我跟你说，豆豆，虽然我们是乡下人，可是现在已经没有城里和乡下这一说了。再说了，人家美丽那要模样有模样，要身段有身段，哎呀，我说你怎么又这样啊？你大人回来也得跟我们商量一声啊！你让我跟你妈怎么做人呢？你怎么一点长进都没有啊？小点，我怎么不能大声说？我自己家里面，